赵先生，这是用木头雕成的。留下指纹了吗？没有。有制造厂的标记吗？没有。这么说，它对于破案没有多大帮助。不，林大德把它带回来，其中必有原因。一定是林大德看见凶手携带了它，才想办法把它弄到了手。我们只能这么推测，还不知道它代表什么，和凶手有什么关系。是不是凶手发现了林大德的行动，所以先下手为强，给他下了毒，然后把信给换了？熊善兄，还是去王志川家看看吧。凶手杀了林大德，还可能杀其他的人，我们可不能让他占了先。好吧。赵先生，只要把小女找回来，我可以赠送给诸位一笔巨款。根据留下的衣服来推断，大小姐也许还没有出事儿。你放心，我们会尽快的破案。好，拜托了。来人，请笑纳。您太客气了。这和上次的信封一模一样。这家百货公司为了招揽顾客举办的蜡像展览。这是个什么意思？赵先生，可能凶手在摆迷魂阵吧。看看再说吧。这儿就是展览大厅。哦。要仔细搜查。嗯。请吧。好，谢谢。